九月初，基隆市卫生局积极向民众宣导清除积水容器，避免滋生病媒蚊传染登革热。因为中南部登革热疫情相当严重，但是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卫生局发布新闻，有市民曾经到南部回来后确诊首例登革热本土病例，这也是从民国104年基隆出现登革热本土病例以来，相隔8年再次出现第一起本土病例。提醒市民确实做好清除积水容器，穿着浅色系长袖衣裤防蚊，也要对自己身体状况提高警觉。今天9月21日，我们基隆市确诊了。我们基隆市第一位本土的登革热病例，这位市民朋友他在大约1个星期前有到南部有旅游史，然后回到基隆之后，在3-4天前有头痛、发烧等等的症状，他到医院去就医，然后医院很警觉的就做采检，那登革热快筛疑似阳性，然后我们就帮他采血，然后送到中央疾病管制署去做确诊的检验。今日上午，疾病管制署通知我们确诊的检验是阳性，所以我们今天确诊的本市第一例本土的登革热病例。我们在104年以来，这是这么多年来第一位本土的登革热。今年登革热疫情爆发在南部县市，尤其是在台南、云林、高雄等等的县市，那实际上包括我们周边的县市也有很多市民是到南部旅游之后回来被确诊登革热。预期我们非常多的市民朋友在南部工作或旅游，回到基隆之后也可能一样会有登革热感染的风险。卫生局长张贤正呼吁市民朋友一定要请到积水容器后倒盖或是投药后加盖，预防滋生蚊子导致登革热发生传染，记住寻到清刷4个重要步骤。我们在这边呼吁市民朋友要做好周边环境的确保，我们做到寻到清刷，家里面附近不管是积水容器或容易积水的地方，我们巡视看看，如果有积水就把它倒掉，把容器倒盖，然后把里面的水清掉，垃圾清掉，如果有一些已经有脏污或可能有蚊子的孑孓粘在上面，我们要刷洗干净之后才倒挂，确保家里周边不会有积水容器，不会有积水就不会有蚊虫滋生。当然比较重要的是，我们还是可能会到南部去旅游，回到基隆市之后如果有发烧、头痛、后眼窝痛、肌肉关节酸痛或者是皮肤疹，我们要赶快到医疗院所就医，然后我们跟医生说我在前几天有到南部旅游或者是有出国旅游，这时候我们医师就会帮大家做最适当的检验。再次呼吁所有市民朋友，我们一起来做登革热的防治，让登革热不会在基隆蔓延开来。张贤正指出，卫生局已经进行疫调，联合环保局、区公所到个案居住地以及工作地点半径50公尺内进行滋生源清除以及环境消毒工作。到目前为止，密切接触的同住家人、职场同事以及附近住户做健康监测都没有症状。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